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车管家燕，今天又为大家带来了一台2014年的宝马 X3 28i xDrive。 这台车是我一个客人的，他已经买了有大概一个星期了，但是在这边我就先送一个福利给大家，大家注意看这个手这里啊，这里大家要扫这个二维码下载我们的车管家 APP， 去三家车管家活动办公室领取这个福利哦。然后它是怎么呢？这台车的话，它是一个中配，但是它有蓝牙接电话打电话，但是没有蓝牙的 Music， 就是它不能连 iPhone 啊，不能连 iPhone 用蓝牙听歌，这我也觉得很奇葩。之后我才知道2014年的这款车的话，它是需要购买附件，然后包括它的导航系统也是要另外购买的。当然比较好的是这台车是一个中配，有全景天窗，然后它所有的设备都有，所以车管家伊恩就小小花了点脑筋，然后把它解锁了。所以这个福利就是，如果你去 4S 店做这几个东西的话，大概要软件的话，只是软件的话大概400-500块吧，但是车管家在这里就是说，只要是纽约的朋友，然后在领取了用车币领取了我们的这个活动券的话，车管家是免费帮你解锁。然后关于车币的获得方法有两个途径，一个就是充值，哎，大家多多支持，多多支持。然后第二个方法就是你可以邀请朋友用，在我的页面有邀请奖励，然后去把这个链接跟二维码发送给你的朋友，邀请他们来车管家注册，然后成为 member， 你就可以获得10-25个车币。OK， 然后之后我会告诉大家要注意哪几个地方。然后今天这台车呢，今天这台车其实 X3 作为一个很成功的车型已经有10多年了，然后我也一直很喜欢这种紧凑型的小型 SUV。 在这里我不得不说一下2014年的 BMW X3， 它是一个小的改款，改款多达有20多处，然后它的细节都做得非常精细，然后让这台车又赋予了新，焕发了青春，有了新的活力。它大多数改变都是在小的细节的地方。然后15年之后 X3 有了大的一个变化，但14年的改动虽然不明显，但是如果你是 X3 的 X3 的老用户的话，你可以了解这些细微之处的变化更显功力。它的所有的小的细节都是用了一个金属的质感，然后包括驾驶椅的安全气囊下面的位置都是一个金属的材质，包括门框上，然后还有一个把手上都是有个金属的设计，非常的漂亮。然后中控下方它添加了一层防滑盖设计，然后这些小细节大家可以看到，它也有一个防滑垫的一个小齿。它的方向盘的控制面板是一个 Cruiser 巡航的控制，然后一个媒体影音系统模式的切换，声音的加减接电话。然后它左边的话是控制灯，然后一个中段小屏幕的一个显示，然后转向灯都是在左边。右边的话是雨刮，前后的雨刮控制都是在右边。但平时的话你把这个按键按下去，这个 A 的雨刮的灯亮了之后，它就是一个自动感应，它随着雨水的下的越大的话，它的雨刮就会刮得越快。有一个倒车影像，然后它有一个倒车轨迹的一个提示，然后它还有前后各有倒车雷达。它是一个中配，所以是有一个 DVD 的播放机，然后风向的调节，然后座椅冷热的调节，然后都在这个中控面板上。
宝马所有的车的话，它的开车门跟解锁车门跟锁车门都是在中间，然后双闪灯也是在中间。然后这款车配备的 iDrive 的系统算是一个中档的，它是一个比较小的屏幕，然后但是五脏俱全，包括蓝牙音乐、导航地图都有。然后只要用中间这个 iDrive 的旋钮系统去控制就可以了。这是一个小视频，大家一看这个车主就是一个华人，所以有一个出入平安。然后它顶部的按钮包括一个 SOS 的急救电话，按一下就会亮，但这里我不会按。然后它的 passenger light 就是它的副驾驶的安全气囊的提示灯在这边。然后这边三个是它的阅读灯，两个小的一个大的。基本上我见过所有宝马 X3 的车主都是会选择这个全景天窗，因为本身 X3 的内饰空间就比较紧凑，但是添加了这个全景天窗之后，整个车的开阔性跟一个通透性都很宽敞，让人感觉不到这是一个非常小的 SUV。然后它是有加装宝马的安全性的话，它是有加装包括侧边头部的安全气囊，前后都有。然后后面的阅读灯，然后它有一个一键启动跟一个 keyless， 然后它有一个节油系统，就是在行驶过程中假如有刹车停住等红绿灯，它会引擎会自动熄火。但是我要说一下 BMW 跟奔驰都有一个很奇葩的问题，就是一旦你踩刹车熄火之后，它的引擎熄火之后，它的空调也不工作了。这天热的时候或者天很冷的时候，这简直就是受不了啊。所以平时的话我还是比较喜欢把它关了。打开驾驶座，大家可以看到这里是门窗跟反光镜的一个控制按键，然后它有自动日行灯跟切换手动，然后这里有个小的储物箱。往下的话可以看到它是有个后备箱的开启按钮，然后这一个拉两下的话是打开引擎盖。 BMW 的车都是这样设计，想要打开前引擎盖的话要拉两下。然后这台车配备了座椅记忆，然后它有一个腰枕，是四个方向的腰枕跟两个频道的座椅记忆。X3 的整体的感觉，除了车身较低以外，它的空间还是十足的。包括这台车它配备了一个全景天窗，打开之后又透又亮。后座是双温区控制，然后后座有一个小的储物箱，可以放手机啊什么的。然后有一个 DC 12伏的接口，然后两个座椅都是可以加热的。这台车的后备箱空间也还是不错的，然后放两个行李箱，两个中型的行李箱没有问题。然后它的后排椅子是一个 L 型的，它是可以分两段把它全部倒下去，右边一个，大家可以看到右边一个，然后左边两个都可以倒下去的。这个是选配的一个遮罩，就大家可以把它拉出来，假如说你放一些东西不想要晒太阳的，它可以放在这下面。X3 虽然很紧凑，但也五脏俱全。
它所有的备用工具都在这里，然后包括一个急救包，而且 BMW 大部分的车型的话，它都是反爆胎，所以它是没有备用胎的。但只要是宝马2010年到2015年早期的所有的版本，包括3系、5系、7系，但7系很少有蓝牙听不了歌的。3系、5系还有 X3、X5 或者 X6，没有蓝牙音乐或者是没有导航，大家可以检查，只要确定在后备箱有这两个 box， 可能3系或者是5系，它会在3系或者是5系，它会在这下面，大家可能要打开这下面找一下。然后只要它写了有 Bluetooth， 还有一个 GPS， 它基本上都是可以刷隐藏的。当然你自己去 4S 店做的话，收费很贵。车管家依然在这里给纽约的朋友一个大的福利。然后第二点的话，就是要确定它有没有这个 USB 接口跟 AUX 的接口，然后有没有这个 iDrive 的 system。如果有的话就没问题。如果你没有蓝牙或者是没有 navigation， 没有导航地图，你可以找燕会帮你免费的 update。大家只要关注车管家的 APP， 去车管家 APP 的3家栏目，找到车管家活动办公室，用车币兑换一个预约就 OK 了。大家刚刚可以看到这边这个弯度是很小的，但是 BMW X3的轴距非常短，所以拐弯它的转弯的半径非常小，并且这台车我现在过去试驾，它的操控性也是非常好。这台 BMW X3的驾驶感觉可以说非常的轻，BMW 的方向盘的话一贯是比较重的，但是 X3 这一款车的话，它的方向盘我不知道为什么特别轻，可能归咎于它的运动性。这一台2014年宝马 X3。28i xDrive 的话，它的排量是 2.0 Turbo， 然后是带涡轮增压，所以它的动力也是达到了一个非常不错的程度。这台车的钥匙，它是一个 keyless， 它是一个 remote， 然后是有4个按键，然后上面是解锁，中间的宝马的标志是锁车，然后按紧这个最下面这个按键的话，它是一个把后备箱打开，然后最下面这个它是蜂鸣，就它会响声音，就是会报警，大家应该都知道。然后它有一个机械钥匙，然后功能也很简单，基本上揣口袋里，坐上车什么的都不用管。好的，今天这台宝马 X3 28i xDrive 的车我就介绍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观看哦。